我从小在内湖长大呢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当初在十多年前我刚入行的时候，在内湖这附近，就是我们现在录影的区域发生了一个裸尸的命案，就在这附近。好，内湖那个时候呢，其实公园呢，它没有什么特别的名字，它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这样子分。但是因为我从小在内湖，我们以前叫那个公园啊，叫三角公园。就有一天呢、啊，早上的时候呢，五点多一个清洁队员去打扫，竟然发现了一个女孩子躺在地上。然后呢，胸部前面的衣服被拉上来，然后下半身全部赤裸，而且呢，这个女孩子几岁？才刚满18岁哦，才刚满18岁，青春年华。然后呢，警方其实当下认为这个案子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为什么？你十八岁，你不是同学，就是男朋友，就是家人，你发生命案，你其实很难，你十八岁就跟外面的人或是跟黑社会有一些瓜葛，就开始去查。是，然后呢，就查她打工的地方是一个加油站，加油站的马上就说了，她男朋友就住在那公园附近。可是呢，警方就觉得很奇怪，如果你女朋友不见了一天两天，你怎么不会去找你女朋友呢？对啊，除非你知道她死了，不然你怎么不会去找？好，就把这个人叫来。叫来之后呢，他一开始就不说实话，他就说：“哦，我当天女朋友有说来找我，可是她后来没有出现，我不知道她死在楼下的公园里面。”公园里，你想这合理吗？你女朋友晚上半夜11点说要来找你，然后最后没有出现。那你不赶快去找他吗？好，案子查下去之后呢，另外一件事情就知道说这男朋友有问题。警方很聪明，有问他说你跟女孩子有没有发生亲密的行为？男生也才19岁而已，就说没有没有，我体力不好，我很久没有做那件事情。对，好，因为这个，大家冷静。对啊。哎、欸，不是这个，这个太可怕了。好，因为我觉得有可能，因为这案子最后，这个案子最后没破，变成悬案、嗯、所以呢，可能我们再听下去就知道为什么他会出来了。OK。他那去之后呢，他就问他男朋友，他男朋友说没有发生亲密的行为。可是呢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去相验尸体之后呢，马上发现这个女孩子有被，就是她的下体有精斑。什么叫精斑？就是男生的精液，然后残存下来就变成精斑，而且呢是新鲜的，马上就把这个男朋友给抓起来了。他就说呢，我们已经验出来有精斑的，你到底要不要说？没有想到这个一哈下去之后呢，马上什么都认了。他说，对，我忘记了，我们前两天才刚做完那件事情。好，他马上就认喽。然后接下来再往上去看，这个女孩子的左胸被咬了，很像一个这样子一个碗弓的一个咬痕。你想想看，你怎么会去咬你女朋友？而且那痕呢是非常的深的。这时候又回到了我们奇乐的香港电影，他就说，因为前一天晚上就是发生那件事情，他们两个在蹲轮在做那件事情的时候，是刚好在看的那个时候，就香港电影非常红，黄秋生的那一个人肉叉烧。白痴啊！好可怕。大家冷静，大家冷静，故事快要讲完了，大家冷静。好可怕。好，所以呢，他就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嘛。他说他看了黄秋生的那个人肉叉烧包，然后呢，那个画面是非常的刺激。虽然他跟他女朋友就是也受到了那个刺激，所以他一口咬下去。那想想看，那这样子是不是就是沉冤得雪了？这个女孩子就他啦，就是他啦，对不对？然后最重要的事情，有一个目击者，他有发现，他就说我看到一个男生，但是不是。在吵架，好像在讲话，有点争执。那身材大概就跟我的身材差不多，再瘦一点。她男朋友的身材就大概这样子。那警方就认为说，如果你今天遇到坏人，我今天要去杀你，你会跟我聊天吗？对，你就是跑就是叫嘛，除非你是认识的人嘛。对啊。所以呢，最后就抓了，最后判了13年。好，可是最终为什么会变成一个悬案？为什么？他进去之后马上翻供，他说那不是我咬的，不然我们来验。他马上去将军这个警方哦，警方就说好啊，那就来验，一验不是他咬的哦，那这就很奇怪啦，那就很奇怪了，那我们就在想了，那你前面干嘛认？对啊，其实这么多年来，这个人已经释放了，因为就是靠着他不是他咬的，然后呢，他最后也验出来，就是他这边有一点 DNA 嘛，有点唾液，也确实不是他男朋友的。好，可是他妈妈就出来喊冤了，一个女儿养到了18岁，刚满18岁就走了。现在这个命案，大家认为变成悬案，有两个角度。第一个，这个男生是不是有共犯？他妈妈认为有共犯，对，你故意要认，然后呢，让警方把案子 close 掉之后。对，你再翻案，再说，那你这样子案子已经结束了，你也找不到这个人了。对，或者是这一个人从头到尾他就是受了冤屈，
那受了冤屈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就在我们录影的当下，还有一个变态杀人魔，从头到尾没有被抓过，对，还在内湖地区游荡。所以这就是大家要注意的，所以我们来录影的时候要特别的小心。对，是结论是录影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就在这一带发生的故事，对，就在这附近这个事件。好奇怪哦，他干嘛要认那个咬痕？就是悬案就是这样。对啊，那个应该是他有一个相当的把握，我这个一认就没罪了。可是他才19岁哎，所以后面有可能有人教他，有人在指点律师啊，对啊，指点他也有可能。嗯，好，接下来呢，其实还有伟轩要带来名古屋的案件。来，好，在1988年的3月18日呢，有一个平凡的上班族男子，他们家里要期待一个新生儿要来了。那因为老婆即将要生产，所以他只要一有空，他就会打电话关心他的老婆。平常只要打电话响三声，老婆就会接了。但是今天很奇怪哦，打了11声的电话，老婆都没有接电话。但男子没有多想，结果他回到家大概1个小时之后，他发现一个很诡异的事情。首先，2楼的电灯照理来说应该会是亮着的，但是今天却全部都暗了下来。再来，他发现1楼的门是没有上锁的，有被人打开的感觉，感觉就是有陌生人进去过。虽然很可疑，但是他因为很累，所以他先回家把自己的西装脱了下来。是，过没多久，有出现个婴儿的声音，有 baby 在哭。那个男生想说，哦，难道是老婆生小孩了吗？所以他走到客厅的时候，发现满地鲜血，但是老婆的肚子被划开，婴儿直接掉了出来。他的颈部被电暖炉的线勒着，双手被捆绑着，老公非常非常的紧张。他赶快想说打电话报警，走到玄关的时候电话不见了，但想说还是要报警吧，赶快先去跟邻居借电话。对，结果邻居说，那时候那个男子是很冷静的说，我的小孩出生了，可是我的电话线断了，可不可以借我打电话叫救护车？邻居冷静，邻居不知道楼上发生了这么恐怖的事情。一直到检警鉴定之后，他们发现死者的生前没有遭到强暴，但是被人用凶器划出一个长38公分、深2.8公分，从胸口一路开到子宫。而且婴儿不是掉出来吗？那里面是什么？里面居然塞了玄关的电话，还有一个米奇的钥匙圈。警方经过调查之后发现呢，就是死者这个人他其实是非常非常谨慎的，平常的门口邮箱只要有邮件他就会赶快去拿。所以那一天很奇怪，4点多有邮差有把信放在信箱里面，但事后信件都还放在邮箱里面。不明白为什么这么谨慎的妻子会开门给一个陌生人进入到家中。因为我这边有一张图，他从玄关这边回来之后，他先是去他自己的房间把西装脱下来之后，他再去看他妻子的。而且婴儿哭声照理来讲一出生的时候就会一直有婴儿的哭声，他怎么还会先回到房间把衣服卸下来之后再去到客厅？对，所以警方开始怀疑这个凶手是不是就是这个老公。但是很少犯人会在行凶之后特别做一个很多余的事情，比如说因为后来警方发现说是死者先死了，先被勒死之后他再把肚子剖开，然后让小孩出来。可是照理来讲犯人不会做这么多余的事情，除非犯人想要这个小孩子留下来。但那一天死者的死亡时间，丈夫确实在公司上班，所以警方最后就是因为有完美的不在场证明，所以就不觉得凶手就是丈夫。但是因为他家里的钱包只有几千元不见，但是其他更值钱的物品都还存在着。那到底杀人的动机为什么？那这名案件已经过了33年都没有被破解。好，谢谢伟轩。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中天综合台。同学。